AI 究竟是未来奇迹还是世纪泡沫？这六位世界顶尖的 AI 巨头自己却先吵了起来。就在最近，黄仁勋、杨立坤、李飞飞、杰弗里·辛顿、约书亚·本吉奥、比尔·戴利等六位世界顶尖的 AI 大佬们首次同台进行圆桌对谈，精彩程度堪比神仙打架。当主持人问到 AI 泡沫是否存在时，这群最懂 AI 的人竟然给出了完全不同的答案。一方面是以黄仁勋为代表的非泡沫派，黄仁勋举了个例子，在互联网泡沫时期，铺设的大部分光纤都是没被点亮的暗光纤，这意味着行业的供给远远超过了实际需求。但是现在几乎每一块能找到的 GPU 都在全负荷运行，这说明需求是真实存在的。同时他还认为 AI 是一个需要工厂来生产智能的新兴产业，而我们才刚处于这场智能大建设的开端。英伟达首席科学家比尔戴利也认同这个观点，他认为我们才刚刚开始触及应用的表面，估计目前只达到了最终需求的 1%， 还远远满足不了市场的需求。和前面黄仁勋完全看好 AI 不同，杨立坤给出了一个很微妙的答案， AI 泡沫是也不是。首先为什么说不是，他认为基于当前的大语言模型技术还有大量的应用有待开发，这些应用足以证明目前在软件和基础设施上的所有投资是合理的。从这个角度看，投资不是泡沫。至于说为什么是泡沫，是因为他个人不相信以当前大语言模型范式 AI 能够演化到达到人类水平智能的说法，要不然怎么会到现在我们都还没造出一个跟猫一样聪明的机器人。 AI 的进步不能光靠基础设施、投资和数据的堆量，而是需要取得一些根本性的突破。李飞飞也给出自己的看法，他说 AI 作为一个领域还非常年轻，物理学都已经发展了400多年，而 AI 还不满70年，有太多新领域等待开拓。但从市场角度来说，总会有其自身的动态和调整，这里其实在暗示 AI 会有短期波动。同样的，约书亚·本吉奥认为过去的技术验证非常成功，长远看好 AI 发展，但是短期的期望落空会带来金融风险。而要我说， AI 是否有泡沫更多取决于应用价值，当越来越多的能够解决用户实际需求的应用成功落地，那 AI 就算有泡沫也和这些已经广泛投入使用的 AI 产品没关系。所以我们一直在致力于做出真有用的 AI 产品，就比如说 DeepView， 利用先进的 AI 模型一键让音频视频变为 AI 笔记和脑图，不仅可以进行高精度语音识别，还能自动分析语音内容，智能生成概要和总结。我就用 DeepView 总结了一下这场长达半个多小时的 AI 巨头们的吵架，一键总结圆桌会议全部要点，生成脑图，在指定位置输入神秘代码，还有专属福利。黄仁勋在建设基础设施，杨立坤则呼吁寻找新路径。你觉得谁的观点更接近 AI 的未来？欢迎在评论区讨论。